厨师长，哎，我5块8毛钱买了这一大盆的鱼圈，能不能做出我58的感觉？没问题，咱做4吃行吧？可以，就是鱼圈做4种吃法是吧？啊，对。好，来行，来整个鱼圈4吃。好的，第一道咱做鱼圈脆饼。哦，鱼圈脆饼。对。哎呀，这个菜也是第一次听说。对，葱姜，来点葱姜。放点葱姜哈，盐、味精、鸡精。哦，搞点鸡精啊。对，放一个鸡蛋哈。打上一个鸡蛋就可以啊。好嘞。哎，淀粉1把。啊，撒点淀粉。面粉，加淀粉和面粉的这个就起它粘那个面包糠的作用哈。哦，它能粘面包糠。对，它能粘住，能给它定上型哈。哦，再打上几个公鸡蛋。对，再打2公鸡蛋，咱放在面包糠哈，给它拍一下。哦，这个饼要蘸上点面包糠。对，放在面包糠炸出来，好吃又脆啊。咱油温达到4成热，咱下哈，不要让它油温太高了啊。这个得炸什么程度啊，厨师长？炸到酥哈，用慢火炸哈。哦，慢火炸酥。对。好，现在已经酥了哈。哦，已经炸酥了。对，已经炸酥了，咱把它倒出。控油。对。哎呀，看着金黄酥脆的啊。改下刀。哦，还得改刀。对，改。哎呀，来我看一下，这外面是黄的，对，外焦里嫩啊，里边是绿色的，外边是黄色的啊。第2道咱做下炸丸子，葱姜哈，加口味，葱姜、盐、味精、鸡精，来点胡椒粉哈，多放点胡椒粉比较好吃。哦，这炸丸子需要放胡椒粉。对，来点花椒面啊，花椒面。对，花椒面是离不开的哈。哦。哎，首先把它养下啊，拌均匀。淀粉哈，用淀粉。哦，来点淀粉。对。面粉，哦，是2种粉。对，放2鸡蛋。面粉和淀粉不要放多了，一放多了它这个口感不好哈。哦，要少放一点。哎，少放一点，把它粘住就可以了啊。油温不要太大了啊。现在咱出锅，软炸丸子满一大盘啊！对，这叫软炸丸子。第3道咱做鱼钱花生脆。首先咱把鱼钱焯下水哈。好，开锅便是啊。锅中加油。放入花生碎，哎，炒一下啊。放入葱姜小米辣，放入鱼钱、盐、味精、鸡精，淋点明油哈。好嘞，出锅。鱼钱花生碎出锅。哎呀。第4道菜做窝窝头啊，鱼钱窝窝头，咱做一道甜口味的哈，放这么1把白糖，放2鸡蛋。首先把鸡蛋放入这个鱼钱，让它包住鱼钱，用全蛋就可以哈，不要放蛋清，就全蛋。面粉。咱用的这是玉米粉哈，玉米，先把它揉，看这个鱼钱这个水分够不够哈，如果够的话就不需要加水了哈。窝窝头咱首先哈，它是空心的啊，
哎，把大拇手指放在窝头当中，这么一转，啊。现在咱上锅，这个窝窝头绝对让你吃出小时候的妈妈味道。好，整上15分钟便可。现在已经20分钟了，好，没问题。哦，窝头出锅，出锅完撒在白糖，蘸上吃更漂亮又好吃。58块钱鱼钱试吃，大家感觉怎么样？